Hello，大家好。你看啊，最近的美股表面上看那是一片大好，指数蹭蹭往上涨。但是呢，很多老道的投资者和分析师心里总觉得有点不对劲了，就好像啊，平静的水面下已经有几个警示灯在不停的闪了。那这些信号到底是什么？今天咱们就来当一回侦探，把这些警示灯背后的秘密给揭开。你看，盈透证券的走席策略师就用了个特别有意思的比喻，叫股市叠叠乐。大家玩过那个抽积木的游戏吧？就是一层层把积木抽出来，看谁抽的那根会让整个塔塌下来。他说现在的市场啊，就跟这个差不多，看起来高耸入云，稳得很，但谁知道呢？可能已经有几块关键的积木被悄悄抽走了。所以呀，咱们今天的任务就是要找出那些分析师们担心的，到底有哪几块积木已经开始松动了。好，那咱们就先从大面上看看现在市场的整体气氛怎么样。这么说吧，前段时间涨的是挺猛的，但最近各大指数都开始有点跑不动了的感觉，而且那个号称恐慌指数的 VIX 也开始亮红灯了。咱们具体来看几个数字啊，首先是标普500，涨了一段时间后，上周是跌的。然后是纳斯达克，这个科技股的代表，竟然创下了2022年以来最长的连续下跌记录，这可不是个小事儿。但更关键的是这个 VIX 恐慌指数，它已经站上了20，你可以把这个指数想象成市场的心率监测仪，平时都挺平稳，一旦超过20，就说明市场的心跳开始加速了，大家心里开始发毛，避险的情绪一下子就上来了。好，那咱们要找的第一块松动的积木究竟是谁呢？没错，就是大名鼎鼎的华丽七雄。这些之前拉着整个市场往前冲的超级巨头啊，现在感觉怎么说呢？好像从发动机变成了刹车片啊。可能有些朋友对华丽七雄还不太熟，其实说的就是苹果、微软、爱马逊这些科技巨头。这么说吧，他们的块头实在太大了，大到什么程度呢？毫不夸张地说，他们随便哪个打个喷嚏，整个标普500指数都得跟着感冒。所以啊，他们的股价走势基本上就是整个市场的风向标。现在真正有意思的地方来了，价格线现在就在这条黄线上面晃悠，感觉岌岌可危。这条黄线是什么呢？它就是大名鼎鼎的200日移动平均线。说白了，它就是过去200天里平均收盘价连成的一条线，被很多交易员看作是牛市和熊市的分界线，一条生命线。如果股价能守住这条线，那还好说，可一旦跌破，那后面可能就有大麻烦了。而且啊，已经有分析师公开出来喊话了，他们觉得这条关键的防线最终可能守不住。你想想，如果连这些可以说是市场顶梁柱的大公司都开始摇摇晃晃了，那我们刚才说的那个积木大厦还能稳得住吗？这确实让人捏一把汗。好，抽走第一块积木之后，我们接着往下看，问题啊还不只出在这几家大公司身上。如果我们把市场的外壳掀开，往里头仔细瞧瞧，就会发现更多不对劲的地方。对，这个问题问到点子上了。指数这东西啊，有时候就像海面上的一个浮标，可能因为有几艘巨轮，也就是那些大公司撑着，所以看起来还挺稳。但水面下的暗流，也就是大部分资金到底在往哪儿跑，那才是真正能告诉我们一场风暴是不是正在酝酿的关键。大家看这个数字，加17%，这是什么概念？这是在短短5个星期里，必需消费品这个板块的涨幅。什么叫必需消费品？很简单，就是不管经济好不好，你都得买的东西，比如吃的、喝的、用的。你想啊，当大笔的钱都从那些高风险、高回报的股票里跑出来，躲进这些避风港里的时候，这说明什么？这说明市场上的聪明钱已经开始为可能到来的坏天气做准备了。你可能会觉得，这不就是正常的板块轮动吗？别急，我们拉时间看一看，你就知道这有多不寻常了。从1990年到现在30多年的时间里，这么大规模、这么迅速的转向防御性板块，只发生过4次。大家可以看看屏幕上这几个年份，是不是都觉得有点眼熟？没错，每一次都对应着市场历史上的一些特殊时期。咱们都知道历史不一定会完全重演，但当一模一样的剧情再次上演时，你真的很难不多留个心眼儿。而且啊，市场内部还出现了一个特别有意思的矛盾。一方面，一个叫涨跌线的指标创了历史新高，这个指标说白了就是看上涨的股票多还是下跌的股票多。
创新高说明绝大多数股票其实都在涨，但奇怪的是，代表大盘的标普500指数却离新高还有距离。这是个什么景象呢？就好比打仗，大部分的小兵都在往前冲，士气高昂，但是呢，几个最重要的将军却在悄悄往后撤。你说这仗还能打赢吗？这种兵将不一的情况，往往就是一个危险的信号。你想啊，这种将军后退、小兵冲锋的矛盾局面，肯定会让投资者心里没底。而这种不确定性，在最近的财报季里简直是炸开了锅。按理说，财报发布是公司给投资者交作业，应该能让大家看清方向。但结果呢？这次财报季带来的不是方向，而是巨大的、前所未有的波动。这张图就特别能说明问题。你看这根柱子，代表的是这个季度财报出来之后，股价一天之内波动超过 15% 的公司数量，你猜有多少家？整整15家。这可是2012年以来的最高纪录。对于标普500这种大公司来说，一天涨跌 15% 是什么概念？那简直就是坐过山车。这说明什么？说明市场已经彻底分裂了。对于一家公司的未来，看多的人和看空的人简直是势不两立，一有风吹草动就立马开打。好了，前面说的都是市场内部的信号，最后咱们再来看一个外部因素，一个有点玄学的，但是又不得不重视的历史规律，有人把它叫做一个魔咒，它让现在的市场压力更大了。这个魔咒说的就是美国的中期选举年。你去看历史数据，就会发现一个很奇怪的规律：美国总统任期里的第2年，也就是中期选举年，往往是美股表现最差的一年。别的不说，就看最近的2次，2018年和2022年，标普500全年都是下跌的。那下一个中期选举年是哪年？2026年，也快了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一般认为啊，是因为这些年份政治上的不确定性最大，大家不知道政策会怎么变，所以投资就变得特别小心。好了，到这里，我们把今天发现的这几块松动的积木拼在一起看一看。首先，带头大哥华丽七穷开始踩刹车了。其次，大部分的资金都在往避风港跑。然后，市场内部兵将不一，出现了严正分化。再来，财报季变成了过山车季，波动极大。最后，还有一个历史的魔咒在头顶上盘旋。你看，把所有这些信号都放在一起，是不是感觉这幅市场的画面变得越来越复杂，也越来越有挑战性了？这就让我们又回到了最开始的那个问题，在这场惊心动魄的股市叠叠乐游戏里，这座高塔还能撑多久？而下一块，那块可能导致连锁反应的积木又会是什么呢？这个问题可能值得我们每一个人都好好想一想。